这是一个关于老男人和他青梅竹马小女孩的故事，霸总文学一女二男的极限拉扯。看到这儿我就不困了，挑战还原古早玛丽苏言情小说之帅气精灵的真心甜宠。能让叱咤风云的商业大佬怦然心动的女主到底什么魅力啊？那是一张脂粉卫士的面孔。我勒个大唐圣手，这韦素颜当年就玩了个这么好，今天咱就用个清华的气垫。韦素颜妈生好呀，咱们直接手拿把枪。妈呀，这最嫩的皮枪是谁呢？巴掌大的脸上合衬着一双清明透亮的眼睛。巴掌大，哎，这个我懂，炸，知道这个意思吧？没办法，咱们先天条件太差了，只能靠后期努力。下巴略尖，线条流畅，看得出来啊，底质很好，衣服眉毛形状真的极好，月牙儿弯弯，不浓不淡。这眼影也没说有啥，这把怎么玩个大的？随便拿一个。上眼影，是粉色，啊，我的粉名字。连个女主整两个，我眼睛整脸上啊！人家大佬以后得红眼病，粉嫩的卧蚕必须。再简单刷个睫毛。哦，我这张精致的脸上还差个什么？口红。咱们今天就来盲抽，大局了。先问两个。